这个大小，还有17家餐厅，13家的咖啡馆、酒吧，提供来自全世界各地的特色美食啊。嗨，它就是皇家加勒比海洋光谱号。那这艘游轮里面是长什么样的？船上都吃些什么？坐起来又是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那为了带你们一探究竟，我们今天还专门买了这张船票。怎么样？出了这份诚意啊，就给你们换1个手里免费的点赞和硬币啊！你们说 O 不 OK？OK。进来带你们看啊，这艘游轮到底有多夸张？它这简直就是把一整个城市都搬到了大海上。商场、游乐场、剧院，甚至连公园都被他们搬到了船上。它这简直就是一整个行走在大海上的城市啊！给你们看这个最大游轮的房间里面是长什么样的。小伙伴们，我带你们参观一下我海上的家是什么样子的。一进门有个厕所，在海上还能够淋浴，这里还有一个小厅，有沙发，床上还给我们准备了小水果。这里有个床还是蛮大的。他每天房间里还准备了一个小惊喜啊！你们看得出他用毛巾叠的是什么吗？可以把它打在弹幕上。这里和陆地上的酒店不一样的是，走出这里可以看到一大片大海。小伙伴们，那你们觉得我们住的这个房间怎么样？我就这味道不喜欢。美国菜都是一些现做的汉堡、热狗、薯条，还有各种各样的大肉、大火腿、香肠、培根。每天还有10几种不一样的蛋糕、点心和甜点，味道很像是巨无霸，有一种在吃麦当劳自助的感觉。船上这5天，我直接觉得船上吃午餐的伙食怎么样？这个船上一顿接着一顿的，我得好好消化一下。没吃饱没关系啊，你还可以在船上点菜吃啊。你们能想象这是一家开在大海上的餐厅吗？它有2层楼高，可以同时容纳得下上千人一起用餐。它每天菜单还都是不一样的，给你们看我们吃到过的，有法国菜，法式的焗蜗牛，底下就是蜗牛肉，非常的软嫩，吃着是非常重的奶油和蒜香的味道。这个蜗牛的味道就像螺丝的味道。西班牙菜，大名鼎鼎的西班牙海鲜饭，它在饭里放了扇贝、大虾还有藏红花，吃着很鲜很鲜甜的味道。泰国菜，猪肉炒粉，甜甜的、酸酸的，很有那个东南亚的风味啊。韩国菜，韩式炸鸡块，它是用泡菜腌的，酸酸辣辣的，味道还不错。墨西哥菜，墨西哥卷饼，里面包了猪肉末，吃着也很香。它饭后点心还有水果、蛋糕，还有冰激凌啊。那你们觉得我们这趟5天4夜的游轮体验怎么样？船上的伙食好不好？配不配得上亚洲第1游轮的称号？评论区告诉我。